紧坐，没有乱录啊。没有啊。来，机械制造第11章非传统加工考古题考古，手边教材我都发了哈。我们从第14题开始。来，第14题，这一题是97年统测考题，我们就利用这一题来好好讲吹制成型法。来，课本哪边有讲到吹制成型法？课文里面有。来，我帮各位翻。我怕你们翻不到，我帮你们翻。翻我特别用爱去翻。吹制成型法，吹制成型法啊！我这样翻到205页，因为吹制成型法是模塑成型的一种。所以翻，这里有传递膜成型、射出成型、挤制成型、压缩膜成型，翻不是滚压成型，翻不是吹制成型。来，能把空背呀，208页。来，吹制成型，我先画重点，好吧？来，来，吹制成型，画重点，重点啊。对，然后这个也要画重点，课本也要画重点，好吧？课本我讲，等下会讲，叫你画重点。208页，吹制成型。吹制成型，又叫做现在形吹。请看这个叫什么瓶？保特瓶，所以又叫做吹瓶成型法。来，现在写起来。吹型模型。吹瓶，所以最常见的就是你们天天喝的保特瓶，有没有人保特瓶？来，丢过来。咻！看我会接。吹瓶，吹瓶，就是用这个吹出来的。它一定用个模子，塑胶进去，高压气体，剪断这里有一个圆圆的口，这个眼有看到？接好。这是叶配哦。要不要吧？我没有叶配啊，我遮起来。那个水叫什么？哈哈。这个海洋碱性离子水，这个都好小啊。因为这种水卖你的，老师，你叫他来。卖你的都是卖包装的。卖包水吗？对，接好。我咻。我会接。谁？来。记住，吹制成型法就要吹瓶成型法。来，我现在画课本重点，你就画，你有画你就画死啊。将挤制成圆筒形的塑化坯料置入分裂式膜，请你把那个分裂式膜圈起来。分裂式膜就是它膜是2块组合在一起的。所以你看保特瓶做那个瓶子有没有缝？有缝，那就是分裂式膜那个，对。然后将压缩空气，请你把压缩空气圈起来。压缩空气吹入或使膜内支管胀大，它就跟那个膜壁贴紧。然后就啪。制品有什么？来，保特瓶子圈起来。保特瓶子圈起来，清洁剂容器圈起来。你们家有没有清洁剂容器？没有。洗衣机，有没有看过洗衣机？录完有。有没有看过？我要洗衣球，我说叫录完有。洗衣机。好像录完有。算吗？我说的是清洁剂容器。润滑油算了，它也是罐子。热水瓶，有没有喝过热水瓶？汽车加热器导管，这些都是用吹制成型法。这个能做什么？来，中空制品，请你把中空圈起来。好。中空，做出来瓶子是一个一个中空的。没错。
爽。哦，这种还会用做成薄壁。来补充一下，薄壁，薄壁就是壁很薄，是包皮。不是包，薄皮，不要乱讲。薄壁，中空薄壁。OK。所以课本文叫你写的，你都写起来了。所以这有一些图片，有没有看到洗发精啊什么的？哎，这都是用吹平成型法做成的，好吧？好。 OK， 哎，这里漏掉了一个东西，我觉得要强调一下，否则你不知道。来，这里有一个吹磨成型机，你知道吹磨成型机摸起来是热热的，还是冰冰凉凉的？热热的，哎，因为我要把塑料加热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它是一种加热环境中，来写起来。加热环境。我这样全部讲完，大概就快讲完了。接下来就可以选 A B C D 了，好吧？诶，我们看这一题选项。好 A， 他说适用于热固性塑料，对不对？对。一个塑胶要能够融化变形，对不对？才可以做成瓶子嘛。所以第一题是 A 是对的。所以这一题是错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说热固性不对，其实把一个固打叉。那个 A 啦。热固性塑胶就是像你们家的浴缸，泡热水，请问你们家浴缸会不会溶解？不会。会不会变软？不会。对。太热会。不会，还不会。这种泡热水泡热水你那个会油起吗？对呀。放进我就会炸开了。哎，不会融化？它不是热固性塑胶，是热塑性塑胶。来，现在写。哎，该写了。啊，你的橡胶那个保特瓶加热，它会引油皮哦，引油皮哦。放在天气热，有的人把那个保特瓶放在汽车里面，它会爆炸。哎，它会引油皮哦。它爆炸。那是热塑性塑胶，千真万确。有一次我把那个口香糖放在汽车里面，然后我就出去了。后来回来，那汽车停在太阳底下，回来之后，口香糖外表一样，然后我就把它解开，想要拿一颗，你猜我摸到什么？软软的液体，软软的液体，吹点口香糖。老师好恶心哦。怎么咬？放大的。我有喝的啊。老师，哪里要煮这样？这里很恶心。所以那叫热塑性塑胶，这样子啊，千真万确。你们回去做实验试试看。千真万确。热塑性塑胶就是受到热可塑。你什么问题？口香糖是塑胶，里面有橡胶，你不知道吗？老师，有巧克力也会啊。什么东西？巧克力也会啊。巧克力不是橡胶，我只会。巧克力受热也会融化。所以这种东西不要放在，因为巧克力的熔点很低，巧克力熔点很低，这样知道吗？汽车在高温下那个里面像烤箱一样，那温度很高哦。你们有没有开车去沙漠？有一年我开车在那个胡佛水坝，胡佛水坝这知道吗？知道。美国拉斯维加斯那边有那个变形金刚的基地，有没有？我那边好热，吓死人。不过台湾越来越热。A 不对。啊 B。B 是答案。A 不对。答案是写不正确。这一题要选不正确。所以答案应该是 A。对。智商有超过20哦。靠。选 A。但是 B、C、D 都是对的，我们要看他讲的对不对。就对啊。就对了，老师。老师冲一下嘛。老师没有。你让我补充一下嘛。抓到。成型过程中在加热环境中进行，对不对？对。加热环境。
以压缩空气作为成型的压力源，用压缩空气对不对？对，所以 B、C、猪都对啊。所以这一题要选 A， 各位 B、C、猪全部都是正确答好案，像就可以了吧？知道吧？讲一题，我答应你的，猜拳，来猜拳，前面一上，谁？我说按暂停。你猜赢，哎，不用暂停，全程录影。哎，你猜赢，哎呦，是我就喊好，他。我猜了啦，我猜了。好，你猜来。啊，选样，选很快啊。几把？ 3战2胜，2把。来，到底是他还是他？自己打了1把啦。 1把，你猜一次，你猜一次。哎，我问你啊，我不要了。来，全程。快点啊！不，哎，等一下，哦，老师你不要那么多啊！我不拖我就赢了呢，他居然出剪刀呢，全程录影呢。然后出剪刀，老师，然后出剪刀。我，选样，哎呀，这样子，我想报啊。你那个节奏我抓不不住。会不会。剪刀石头布，哎，慢出。没有，我没有看到。太慢了啦。好嘞，剪刀石头布，哦，哎，等一下，我讲，你不能慢出啊！剪刀石头布，干，不是啊，不是3胜吗？你们要叫我去？老师不是3胜吗？老师，没有啦，3战2胜。你刚才说赢。就让我们1点嘛。老师已经说老师这个，哦，按暂停了啊！没差，我再让他让我多。下列有关这一题也很快。你说啊。そうです。老师，我问题。你什么问题？我觉得刚才不太公平，因为他该慢出。对啊，他慢出了，所以哪一个不算？重来啊！重来。来，有关下列，不是有关放电加工哦，这一点是97桶，来97桶，好可怜。这一点快了。放电加工哦，放电加工把英文学起来，叫做 EDM。好。 EDM。放电加工很有名哦。EDM 嘛。哎。 EDM。放电加工，我保证你们常听到。哎，放电加工，我们来翻翻看，课本哪边？放电加工在哪里？各位同学翻到220。放电加工220。20几。 220，麻袋，还220。你刚说20，我怎么知道你说220。来，220放电加工 EDM。Electrical discharge machining， 好嘞。风电浸在介质液中，介质液必须有绝缘性，把绝缘性圈起来，所以它必须放在绝缘液里面。 这是重点哦。画起来了。利用一定形状的电极圈起来，产生放电火花。你们有没有玩过一种球？手放在玻璃外面，中间有一个杆子，它中间有距离，滴滴滴，有没有玩过这种球？有。这个叫电击球还是什么球？电击球。电浮球。它电浮球。跳蛋。手没有碰到中间，但是有间隔距离就会放电。放电加工就像这样。如果不跳蛋，然后跳电。来，你过来问，你过来这里问，我帮你解答。不要问一些我系上。漏电。漏电人就被电死。我问321哦。啊。短时间有大量极小金属粒融化或气化，圈起来，融化或气化。
而且是金属力，请你把金属，这都是重点哦，我在教你画重点哦。所以放电加工，你的材料要能够导电，写起来啊，导电哦。我现在写的你要通起来哦。带你画重点哦，课本。所以它会融化或气化，知道吗？就不见了，这样就达到金属切割。请看221，我带你画重点。介质液就是我们刚才所说的绝缘液，这个要绝缘。最常见的是煤油或纯水，来，煤油跟纯水圈起来。煤油有没有买过？煤油去哪里买？加油站，一罐很便宜。水，纯水哦，所以你们常常有听过线切割，线切割就是放电加工。你们沿着省道走，都会旁边有一些工厂，上面有写线切割。你现在走进去看，它可能就是用煤油或纯水可以做切割，这种就是放电加工。再来，电极啊，来看3电极，我画重点哦。电极材料常为铜或石墨，把铜或石墨圈起来。电极，所以你去那个放电加工厂啊，铜或者是石墨 ，Cu 碳石墨，扔进去，扣扣扣 ，OK。啥物代志？我你放屎哦，歹势，我来参观你的工厂。听讲你是做线切割的，我来看卖。好，少年的，你稍等者，等我放了屎，放完屎你再过来找我。啊，老板，你敢买食我的屎？你叫啥物名？刘兆林，好，你来吃。来，放电加工的特点4，来，我要带你画。工件正极，工具电极接负极，请你把工件接正极圈起来。工件啊，工件接正极。电极接这个电极接负极，圈起来。之间要不要有间隙？一样。所以第2点，请你把中间的间隙圈起来，要有间隙哦。所以我为什么要举个例子，就是放电浮球有没有？来画一个电浮球，电浮球大概长这样，你的手放这边。要画，画一下，放在哪里？画在你的课本。有没有长得像这样？这叫做间隙呀。手啊，我还看到你的生命线。有没有碰到？请问你电浮球有没有碰到中间？没有。放电加工也没有。工件跟材料。不是，工件跟电极没有碰在一起，有间隙。在第4点画完重点，就大概可以解题了。放电加工的放电能率的频率，与工件表面粗糙度加工速度成正比，及电流，把电流圈起来。电流 V 等于 IR， 也就是你的 I 越大，你加工速度越大。比较合理的，因为你们以前国中有学过 V 等于 I 啦，你讲频率有时候听不懂。电流越大，电能量越大，加工速度越快。画线，讲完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看，97年口测第15题要选什么了？我们来看一下 A。电极与工件必须直接接触，造成电通路。我强
调了，不能接触。哎，不对，不可接触，写上去哦，打叉，不可接触，不可接触，不可接触。你不可以碰到哦。我单词中文。你要跟我打赌啊，一杯饮料。我如果输了，我要请你一杯饮料。对，如果输了，我请你一杯饮料。好，老师要硬赔你要不要？好，硬赔酸哦。你要，你说好，我给你。哪里啦？不要，丢人。好吧。冰加工原理是利用电能转换成热能，再以热能将工件局部蒸发或溶解而成。刚才有没有说到蒸发溶解？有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 B 正确。啊，说被赌了，B。哎哎，我那个打红通。 ，B 正确哦，所以这题要选 B 哦。这题选 B 哦。老师，我跟你赌。来不及了，都已经有答案了，我还跟你赌，我跟你赌是答案。我给你读错的，C 错。 C 当然是错的，我服了 U。C 电极以工件必须浸泡在电解液，产生放电效应，对不对？电解液是导电的。我刚才说过，这里的介质液到底是导电还是绝缘？绝缘，对。电解液打叉，把这个电解液自己改，划掉，必须化成绝缘液。自己改哈。最常见的是什么？煤油或纯水，自己写哦。火字旁，煤油或者是纯水。OK 哦，题目要读懂哦。再来猪，放电频率高，所以金属移除速度很快。这个没有讲到重点，应该是电流。电把那个频率改掉，电流越高，移除速度越快，或者你应该说加工速度啦，把它改成加工速度快，这样子啊，讲移除有点没重，也可以啦，也可以的，加工速度最快，所以这题答案选 B。你只要知道 A 怎么订正 ，C 怎么订正，猪怎么订正。好，讲完，停止，下去检查，帮我按停止。好，下去看，如果都错都有抄。老师看我的。老师，我会下去看。老师，你需不需要叶配？我不用叶片。停止啊。